是最喜欢跳舞的 Rita 姐姐，你今天跳舞了吗？每天可以随着音乐摆动身体，真的是一件好开心的事情哦。今天我们要跳什么舞呢？喵喵喵，没错，就是小花猫。小朋友，你们有看过小花猫吗？小花猫啊，它有软软的身体哦，而且啊，它咪咪咪的叫，好好听的声音哦。哇，小花猫好可爱，瑞塔姐姐也很喜欢小花猫哦。今天啊，我们请到了咪咪来当小花猫。咪咪，你喜欢小花猫吗？喜欢。好棒哦，咪咪喜欢小花猫。那电视机前面的小朋友也要跟着我们一起来跳舞哦。准备咯。好，我们现在手手放在脸旁边，啊，变成长长的胡须，没错，就是像这样子哦，好棒哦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脚脚要旁边点一下，旁边点一下，很棒哦。再换另外一边点一下，很好，再来一次哦。咪咪小花猫，咪咪小花猫。学会了第一个动作，好，第二个动作是什么呢？第二个动作就是用猫咪的手手洗脸脸，很棒哦，就是像这样子啊。小猫咪很爱干净，小朋友你们也要爱干净哦。好，来，我们一样，脚脚在旁边点一下，好，换另外一边，手手也是一样，要在脸旁边啊，把脸洗干净哦。好，再换一次。小猫咪怎么叫啊？咪咪，喵喵，喵喵叫，好棒哦！好，现在呢，小猫咪啊，来，我们学小猫咪跳舞，好不好？好，一只脚跳。哇，小猫咪啊，因为啊，它很喜欢跳芭蕾舞哦，所以啊，它脚就这样小小声的，好，跳下跳在地板上的时候都没有声音哦。好，再来，嘟噜。哇，好棒！再来，嘟噜。要静悄悄哦，再来一次哦。就是像这个样子哦。好，再来再来，小猫咪啊喜欢在客厅里面玩耍哦。现在呢，瑞塔姐姐要用一个节奏的游戏哦。好，现在瑞塔姐姐说喵喵喵，第三声喵的时候呢，小朋友就要停下来哦。好，准备好了没，咪咪？好了。好了，好，那我们准备开始咯。好，走，咪咪咪。听到了，对，就是这样子哦。好，来，咪咪准备好，我们再来开始哦。好，预备起，咪咪，哎，第二声咪哦，还没有哦，继续哦，继续哦，最后一声喽，最后一声喽，还没有哦，咪。对了，就是这样。还有，再来，再来，准备哦，开始。听得好棒哦！再来再来，最后一次喽！我们快点到厨房去，快点看看。咪咪咪，好棒哦！咪咪听得好棒，来，咪咪赶快回来！哇，我们玩了一整天，要躺在沙发上面睡个搞搞哦。好，咪咪，猫咪啊最喜欢的就是爱的抱抱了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互相爱的抱抱一下。哇，好棒哦！咪咪已经学会了小猫咪的舞，那电视机前面的小朋友，你们是不是也学会了呢？好棒哦！那我们现在要再来复习一下咯。来，咪咪，第一个小猫咪的动作是什么？喵喵喵，喵喵喵，好棒哦！再来呢？我是小花猫。现在有
有四个小花猫要跟我们一起跳小花猫舞咯。现在我们要来复习一下小花猫的动作。第一个小花猫的动作呢，就是小花猫有长长的胡须，脚脚记得在旁边点两下。好，换另外一边点两下，再来一次点两下，很好哦，长长的胡须。好，再来小花猫洗脸，洗脸，脸脸在旁边转一转，转一转，换另外一边，黄豆换另外一边，耶，小花猫好棒哦。好，来脚脚记得也要点点哦。好，换另外一边，很棒哦。好，再来小花猫最喜欢的就是跳舞咯。好，来我们这边跳跳，好，记得要跳高高哦。琪琪跟我一起跳高高，跳得比瑞莎姐姐还高，哇，好棒啊！好，然后转一圈，小花猫转一圈，好，敬个礼。好，小花猫最喜欢的就是爱的抱抱咯。好，来爱的抱抱的时候，脚脚也是要在旁边点两下，换另外一边点两下，最爱抱抱，耶、yeah! ！好棒哦，大家都会咯。那现在要跟着音乐来一次哦。准备，来，咪咪小花猫，咪咪小花猫，这边洗洗，那边洗洗，最爱洗脸，最爱洗脸。咪咪小花猫，咪咪小花猫，这边跳跳，那边跳跳，最爱跳跳舞，最爱跳舞。咪咪小花猫，咪咪小花猫，这边抱抱，那边抱抱，最爱抱抱。耶、yeah! ！大家都是小花猫喽。跟着音乐一起来哦，来，我们准备噔噔。好，我们现在小花猫的胡须点两下，很棒哦，换另外一边，再来，好，洗脸，这边洗洗，再洗一次哦，脸脸要洗干净哦，哇，长胡须洗干净了，很棒哦，来跳舞哦，这边跳跳，那边跳跳，转一个圈圈，耶、yeah, ！来蹲一下，来爱的抱抱哦。哇，好棒哦！小花猫的舞大家都学会了，我们再来一次哦，加油！来蹲蹲，手手叉腰哦。好，小花猫的胡须点两下。边点两下，换边点两下，很棒哦！再来洗洗脸，这边洗洗，那边洗洗，小花猫最爱洗脸咯，哇，胡须洗干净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要跳舞咯，跳跳，那边跳跳，好，转个圈圈，敬个礼，很棒哦，爱的抱抱。小朋友都学会了，那这次瑞塔姐姐不提醒大家，大家要加油哦！准备了。就是爱跳舞，大家一起来跳舞。小朋友，今天跳的舞是不是都学会了呢？小朋友平常可以多观察小花猫的样子哦，说不定啊还会有新的发现。而且你们自己编出来的小花猫舞一定更可爱更有趣。在电视机前面的爸爸妈妈，你们啊也要多鼓励小朋友观察生活中的事物哦。
动动脑又动动身体，说不定下一个舞蹈家就是你家的小宝贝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